听着音乐，吹着海风，不管是夕阳下的和平岛，还是入夜后的渔火点点，都给人浪漫悠闲的夏日风情。I'm from France. I just enter here and discover the things, and it's really great. 很棒啊，推广基隆的观光吧。好，手放下来，我数。迈入第三年的和平岛大地音乐季，走的音乐海洋风，营造浪漫夜晚。北关处呢，这个延续去年的海洋音乐风，选择在和平岛公园举办大地音乐季，然后延续制造大家幸福快乐的感觉。基隆市长林佑昌应邀出席，希望透过活动让大家体验不一样的海洋风情。特别是在夏季的夜晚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的一个布置，说起来非常的梦幻哦，也非常的浪漫。很多的一个朋友非常喜欢这样的一个气氛，所以特别从台北、新北，甚至包括桃园，赶到基隆来，一起共享今天非常曼妙的一个夜晚的气氛。所以希望大家如果有机会要多多到基隆来走走，享受美声与和平岛公园内巧夺天工的地貌景观。基隆夏日真的好浪漫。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。